秋天干燥气较浓，而秋季燥邪易伤肺，稍不留意便会咳、口干、没精神，而不当的饮食容易让你不知不觉中消耗气血，令人越吃感觉身体越虚弱。以下这些破气的食物，即使你再喜欢，秋天也要少吃。第一，辛辣调料，例如花椒、八角等，特别是你本身就不习惯这些调料的朋友，不要在秋天的时候贸然去碰这些辛辣食物。第二，生冷瓜果，秋天以后，西瓜、苦瓜这些寒凉瓜果就应该退场了。这时候你还要吃西瓜，就容易压制脾胃的阳气，脾胃要是不好了，肺气也会不足，这样就会